欢迎回到年代向前看的节目现场，大家好，我是林官。这几天呢，全球金融市场对于 AI 的起落或者有没有泡沫化的疑虑事实上是有非常多不一样的意见跟声音。同时呢 ，AI 的产业革命也带动了科技产业跟人类生活可能走到了一个新的变局。那今天的年代向前看要特别专访群联电子的潘建成潘董事长，潘董好。林官你好，感谢你的邀请。好，那潘总你好，你是这一次，特别是这段时间最先说出记忆体进入 Super Cycle 的这一个产业界的名人，所以呢，这个金融业跟很多投资银行就引用了你的话。那特别是这几天包含了这1个多月以来，全球记忆体的主要的标的的股价其实涨幅都非常的可观，所以 Super Cycle 就变成一个非常夯的一个字眼。不过 Super Cycle 主要的原因仍然是建立在这一次的这一个改变人类社会的 AI 革命下。所以我先请教潘董你自己投入了科技产业也非常不容易，20-30年，那你也是这一个在台湾科技产业当中非常事业有成的其中一个这个成员，你怎么看这一波 AI 的产业革命？我们如果来看历史嘛半导体产业呢，第一代的应用是 PC。对，PC 也大概维持了20-30年光阴嘛曾几何时呢，在我毕业之后听到说 PC 已死，曾经走过嘛，那 PC 还没死啊。后面手机，2007年手机到现在，对，也快20年了，对，也占了半导体很大的一个比重嘛AI 才如果从华人行2022年 ChatGPT 到现在才第3年那我们先来问 PC 是不是刚需？是。手机是不是？是。AI 是不是？是。那泡沫怎么可能就发生？所谓泡沫意识呢，他们引用网络泡沫2000年这个来看，2000年的最大问题是都是新创公司，靠的是股东的资金，他没有办法自己赚钱，股东一旦不投就泡沫了。对，好，那个泡沫是股东吹出来的。你现在投入 AI 的 CSP， 你注意看，手上都是几千亿现金。我那天瞄到一个新闻说，Amazon 还在发一个1000亿美金的债券，募集资金去投 AI，1000亿募得到吗？绰绰有余，这个迎刃而解，很简单那如果这个的话，我觉得所谓泡沫呢，是应该有很多 startup 公司有想法，但是呢，不见得可以有能力实践，拿不到资金，这个可能会泡沫。可是整体的 AI 的情况，应该未来20年看起来还是会发生的。好，我现在理解你的意思。你说 PC 是不是刚需？是刚需。是。有了手机之后，难道就不用 PC 吗？照用。然后手机是不是刚需？是刚需。AI 也是刚需。是。那有了 AI 跟各种 AI 应用之后，人类生活可能会改变。那这是一个非常长的产业的变化跟世界的变化。是。但是个别的公司 maybe 它在不同的股价、不同的财务状况下，它可能会有起落，或者个别的公司可能有变化。是的。但是就你的角度来看 ，AI 是一个仍然非常长，而且是改变科技也改变人类的革命。未来20年内 AI 会改变很多很多的情况。其实我那天上礼拜在美国见了一些分析师，听到一个情况是，目前 Cloud CSP 的 AI 的收入来自什么地方？你很 surprise， 来自于教育界。还不是真正的产业界，还在教育界。其实很合理，为什么？PC 开始要起来的时候呢，你要培养出几十万、100万的从业设计人员嘛？对。AI 才3年时间。对，请问产业有 AI 的熟练的工程师吗？没有，没有。那没有，教育界就有这个需求嘛？所以从教育那边先开始。所以云端公司 AI 的收入，我从美国听到的是教育这一块。好，所以未来2-3年，教育产生大量的工程师，创造各种各样应用，就像今天 PC 手机有很多很多应用一样。所以这条路还很漫长。好。我理解你意思，就是说这才是一个起点而已。那起点而已，因为主要的业者特别是在美国的业者都是非常大咖的 CSP。对。那我们看到，比如说 Google、亚马逊比如说 OpenAI， 那他们的资本支出都非常庞大。是的。所以他们呢带动了我们无法想象的，比如说 NVIDIA 的业绩，比如说我们无法想象台积电的业绩，所以。他们事实上也带动了记忆体这一波，你认为是长达10年无法想象的产业的革命吗？是的，10年这个其实真的是一个美丽的意外了哈。
是《天下杂志》陈良荣记者的一个中文好的这个中文的 interview， 他竟然给我出了英文版，好还引起整个产业界的一个很大的一个评论。其实为什么讲10年呢？我简而言之，云端公司这过去3年花了几千亿美金买了 GPU， 产生了各种各样的模型。他们收入不是靠卖模型，他们收入是用模型去服务做推论。那推论呢，你付钱去做推论，推论呢提供的叫人言，对，产出叫资料，资料要储存，所以用这个推导呢，未来云端公司的收入，跟它的储存的这个空间成正比，是。那成正比情况底下呢，它要赚越多的钱，就要越大的储存，对，所以这个根本就是一个无底洞啊。好，所以我讲10年是现在有这个需求，供不应求，那内厂呢未来会扩产，扩产2年后产出，2年后它在几倍的成长，这边又不够了，所以我说10年不是必然都是短缺，紧张，那这个需求10年要用10年的光阴去换生产的产能来消化。我懂你意思。你的意思是说 ，AI 带动的这一波储存的需求至少长达10年，而且是一个长期的10年的趋势。可是这当然并不等于现货报价每天涨。那当然，现货报价最近也涨很凶，涨1、2个月了，害死很多公司。你觉得现货报价害死很多公司？会害死很多公司。为什么？很多中小型的系统公司，一个系统可能500块美金，用到的存储可能20块美金，买不到。买不到20块500块出不去，好，这个很严重。好，这个现在已经开始很明显的，所以这一次我们看到 OpenAI 他们去圈了，比如说南韩的产能，主要是 HBM， 对，然后好几个国际的记忆体的大厂，他说他明年2026年的产能都卖光了，不是几个，是全部。凯霞也这样说 ，Hynix 也这样说，三星也这样说，我们是其中受害者。为什么？就卖光了，所以我们要多的，就要用尽各种各样的筹码去做交换。比如说，原厂为什么供你货？对，他供你货，他希望你替他制造价值嘛。那群人电子在整个20几年证明一个事情，就是我们协助原厂开发很多应用，协助他们做他们做不到或不想做的生意。所以我们还是有拿到我们明年该要有的，但是不够用。我们就要去争取我们更多的这个机会嘛，那争取机会，我们要创造更好的利益给他。所以这段时间我们推的 AI Adaptive 的方案呢，我们已经把任何一台 PC 未来PC 硬体不改，只上我们的方案，那台就转成 AI PC。真的已经发生了。好，只是明年 CES 呢，应该开始就有厂商会拿出来。但我们现在最大问题是根本供不了货。为什么？我们又不是做NAND的公司，好，那又缺货。那如果这个已经有很刚需的需求，我们现在去跟我们的NAND的原厂谈说，这样好不好？技术是我们做的，那我们可以授权给你，我们钱要少一点，我们要货了，好，所以这叫筹码交换嘛。我们现在很努力跟几个友好的伙伴、原厂在谈这样的一个条件。当然我们希望说未来呢，因为 AI 现在除了云端之外呢，走入地端是必然会发生的。那必然发生呢，太贵就走不下去嘛。对，一只手机如果都要10万块台币的话呢，很难买得动了。我们做法现在是用一台标准的 PC，不改变任何硬体，不加额外的费用，甚至把 DRAM 的空间减少，降价、降成本，上我们方案 AI 的推论速度可以变得更快。OK， 对，那可以让 AI 在 Edge 快速的普及。好，那所以我们从传统的记忆体来讲以记忆体来讲，这一次一开始的这一个供需的失衡，第一个变数是 AI， 然后 AI 大量的用 HBM 之后呢，比如说三星他们把产能移去 HBM， 比如说海力士把产能移去 HBM， 那它等于它本来的 DDR 就自动减肥了。因为它主要去赚对它而言毛利更高的，是的。那自动减肥某种程度在全球的供给来讲，就等于是自动减产的。是的。那这一个自动减产的效应，立刻造成我们看到9月、10月、11月那个现货报价低润。我认识很多科技产业做30年的人都没看过早上一个价，下午一个价。是的，其实记忆体我们定义有2种啦，一个叫 DRAM。一个叫 Flash 快闪记忆体嘛，我们其实是在这一块啦。
其实 DRAM 的缺货就是因为 HBM 太好赚，把离疗产能拿去做 HBM，可是 HBM 损耗率很高，对，但是太赚啊，所以他们宁愿移过来，特别三星移过来，所以造成这边呢也一直在缺在涨，所以这块呢已经造成很大影响。可是对于 NAND Flash 呢，就刚我比喻的，云端要赚钱，对，必须要有人去付钱啊，消费产生资料，如果资料不能存，它就没有收入。所以呢，在过去2个月呢，拼命在抢 Flash 这一块了。对，而且 Flash 的报价很夸张啊，很夸张啊，比如说什么下一季应该说今年的 Q4 就是涨50%以上，不是50%哦，那是多少？2倍，2倍，2倍不是50%。所以我刚刚看到说什么60%，60%是客气啦。好，2倍是所有的这个大型的业者都涨2倍，几乎。Flash 涨2倍，那几乎。那 Flash 涨2倍，中下游的业者能接受吗？或者他如何反映他的成本材料涨了2倍？在历史上哈，打比方你买一个 notebook，过去256GB，Flash 涨2倍，系统商就把容量降到128。好，对，好，这个发生过嘛？128不好用，那你的事嘛哈。DRAM 涨2倍，就把 DRAM 容量降1半。对啊，不好用，你的事嘛哈。可是，在云端公司，它的收入跟储存成正比，它降1半，这边就降1半。他们可以花3000亿去抢 GPU，他不在乎花300亿去抢NAND Flash。对，所以这个已经是没有回头路了。那会造成说很多系统商怎么办？一个，其实我昨天跟业务也聊嘛哈，我们的NAND的原厂今天说，哎，给你一个报价，就是这个价，我们是不还价，哎，谢谢你，我要再更多。那真的哦。反过头，我们客户我们还价的时候，我说那你就等一等吧，等1个礼拜之后再涨50%。好，所以我说现在呢，已经跟过去不一样，你的系统少了这么个东西，你出不去。对。就像少个螺丝钉出不去一样，这其实很伤的。所以我们现在呢，基本上公司定个政策，就是我们过去系统商客户，我们货源也不够用，我们需求太多，供给呢没办法满足我们的需求。对，我们现在呢，基本上就是把这个售后 retail 的生意就尽量不做了，因为 retail 可有可无嘛，我们尽量去救系统客户。救系统客户呢，我定个就是救急不救穷。明年会出问题的先救。你3个月之后才要出问题的，再说，先救眼前的。那现在合约都怎么谈价钱？没有合约。哦，过去这3个月里面发生情况是，哎，这个月我告诉你，我是延长哦，不是你要多少多少，告诉你这个月就是给你500个petabyte。哎，对，你有500，明天出货，我告诉你今天多少钱，你要还价啊，谢谢你。那反正后面要排队，别人要。这么夸张？过去这3个月都是这样子啊。所以我们是努力说，我要到总产能，价格出货前再说。真的？是的。所以为什么这3个月整个相关的业者，它的营收，然后它的出货这么混乱？然后报价也是混乱的。是的。那我们看到的普通人不在业内看到的是，比如说现货价每天涨。对。那举例来讲，光华商场或者日本的秋叶原，有一些已经开始配货，就像爱马仕配货一样，买一条这个记忆体，然后配比如说主机板板卡，然后配售你才能买，不然你不能买。是。刚刚我们也很清楚，群联电子的 Flash 的库存已经不会拿去做售后市场了。对。因为售后市场对我来讲可有可无。对。但是这个产能拿去救系统商是救命。所以我们是对系统商底下印的，我们有责任啊。尽量要到产能去救命啊。对。好，那全球的大厂，每一次我们看到记忆体价格飙涨的时候，他们都会大规模的扩产。就是说，很多人为什么把记忆体或者把DRAM当作大宗物资，或者 Flash 也一样，其中一个原因就是，每一次大幅的扩产之后啊，价格就开始杀下来。对。
价格杀到一定程度，可能有些人会倒啊，会垮啊，会赔钱啊，然后大家就舍不得，不愿意扩产啊，然后某个需求某个环节又拉上去，对，所以很多人把记忆体视之为景气循环，而且是大循环。是。那请问一下，这次仍然有很多人觉得是是循环的其中一环，那你怎么看这种意见？DRAM 我们就不评论，因为 DRAM 在过去很长时间都很赚钱，因为在2008年那一次的 DRAM 循环里面呢，台湾倒掉很多，德国、日本也倒掉了嘛，所以剩下不多，所以2013、14年之后他们是很稳定的获利。NAND Flash 呢，抓短的看，从2020到2025年，6家的原厂全部加在一起的总获利几乎没有了。啊，Flash这么惨哦？是的 ，COVID 赚到钱 ，COVID 后赔大钱，赔400亿美金，回来6个月又缺货赚点钱，又开始不好，又开始赔。所以过去这5年，因为 NAND 的总市场没有赚到钱，所以投资就很保守，不愿意投。啊，对。啊，那因为 AI 的这种刚需呢，反应来不及。那NAND厂要不要投？他要投，但是还不是现在。我认为他们开始宣布要。所谓扩产意思不是说我有 clean room 买机器，这不叫扩产，这是既有的产能，只是放机器。扩产是你要盖新的厂房，盖新厂房从无到盖起来10来个月嘛，对，设备再进来加几个月，所以快14个月，慢则18个月了，对，所以等到他们宣布要扩产的时候，就是他们赚钱的时候嘛，假设明年第一季都赚大钱了，再要扩产出在2027年的下半了，哦，对，那空窗期怎么办？对，好，就算扩产了，设备商屈指可数就那几家，对，6家要去抢设备，就排队来，不是你要就有哦。所以很多人说啊，我今天6家一扩产，马上就产出，没那么简单，没那么简单。所以未来几年在这个会很艰辛，是因为云端公司太有钱，有钱到抢 GPU 都不觉得是一回事的，抢存储它轻而易举，他觉得是比较小的，就轻而易举啊。对，反正因为没有这个存储，它没有收入，所以后面会很挑战，所以我们能做的事情就是呢，产生我们自己的价值，告诉那个公司说，我对你是有帮助的，你必须要支持我们，我们在未来才能够还给你更大的这个 return 啊，对。好，那如果就你刚刚讲的角度来讲，以 Flash 来讲，就算明年第一季开始有人宣布扩产好了，它至少的时间要1年半以后，1年半以后，你可能都拉到2027年以后了。那所以云端当中，这个万一有人的计划跟进度就是缺这些关键的储存或 Flash，那就会影响到它 data center 跟它云端整个的 AI 的计划了嘛？是的，是的。所以早先我们认为 AI 的算力的瓶颈是电力，现在有些人怀疑，搞不好是储存力。对，就是储存力的天花板到哪里 ，AI 可能到哪里。是，所以现在 NAND Flash 的原厂每一家的主管都愁眉苦脸。哦，为什么？电话接不完啊。哦，好啊，人情压力，你到时候缺货很高兴，哎呀，高兴2天而已啦，后面就是排山倒海的人际关系啦、关说，甚至到政府出来要求供货，所以这个其实是很痛苦的。那我们对我们很多这个系统商，我们也有责任，要尽量满足他们的供货嘛。但是现在不管怎么看，满足不了。好，所以现在只能救急不救穷。好。那救急不救穷当中，你觉得会有淘汰赛，会有一些中小业者事实上面对很大的压力，就是说记忆体涨价有受惠的业者，我们看到受惠的业者都反映在股票了，所以这个大家都知道是谁了。那你觉得受害的有哪些？小型的系统商，小型的，那产品没有这个特别的这种价值的，Me Too 产品线会很辛苦。哪些是 Me Too 产品线？打比方做一些消费类的那比较没有高的门槛的，没有刚需的，一定会被牺牲掉。你做医疗的有刚需会存在，做汽车会存在，做 AI 的必然存在，做手机的就不一定咯。或者低价手机，对，就不一定，那个会很辛苦。就以前我们看到，比如说中国或者印度，他们都想办法去拼低价手机嘛。那它之所以可以这么低价，是因为它硬体成本这么低嘛。是的。那以后可能就没有这种硬体成本了，
或者你要维持原本的低价，就是刚刚讲的，不然你的容量就要打折，你的零组件就要打折。容量打折也买不到。哦，好。所以我今天早上瞄到一个新闻说，系统业者不怕断链，只怕价格涨价。我就讲错了吧？不怕价格涨价，怕没有货涨价，买贵卖贵，不然怎么办？没货的时候，一个产品少了这一块，卖不掉就没有办法。对呀，所以不在乎涨价。所以客人，我上礼拜去美国领了我们NAND的原厂的一个，我们是他的这个 supplier， 然后他的这个最佳供应商，好，他也是我的供应商了哈。这个晚宴之后呢，宝来旁就说：“哎呀，你之前下订单，我们是很支持你，但是我们现在没办法出给你，因为价格不对。”我说：“拜托你涨价，拜托涨价，拜托你涨价，哎，赶快出给我，因为我跟他去argue价格，虽然我已经下了订单了，他已经回给我了，我去跟他argue有用吗？他明年年底再给我，然后呢，我说拜托明天给我货啊，你要涨多少我高兴，我随便你。”所以你说这一季事实上距离前一季已经差2倍了，那你认为？我讲2倍是客气啦。好，那下一季呢？所以我拜托是说，这么夸张？是的，我就给了一个数字了哈。512 Gigabit 在今年的2、3月份，大概美金3块以下。现在8块半。好，3块到8块半。其实这样子波段快3倍了，是，所以很痛苦。然后搞不好下一季又再上去，但是不可能一直无限的涨啊，再涨上去对产业真的会很大的一个杀伤力。所以我觉得他们NAND的原厂只要50%到60%的毛利率是已经很好，没有必要竟然拉到80%。你拉到80%，等于说把未来的幼苗给宰掉嘛，会产生后遗症啊。好，那可是从原厂的角度来讲，他们一定会想要扩产。以NAND来讲，这个Flash全世界的大的玩家是很清楚的，比如说韩国有 Highlands 三星，日本有凯霞，那美国有可能美光、SanDisk，中国武汉。好，那我们先把中国的产能先跳开，那美国、日本、韩国这些业者，最后一定会有人去扩产啊。一定会扩啊，所以明年快的话，2月份报表出来，那个跟印钞机一样啦。好，3月份出来跟印钞机一样，就开始说，哎，我们对我们客户有责任，我们要扩厂，扩厂明年年底才好啊。好，甚至有的时候是客户逼他扩厂，客户说你扩给我，然后我帮你多少产能，多少产线。这种情况不是客户拿现金给你，你帮我扩产。OK， 好，很快就发生了，很快就会发生，很快就发生了。好，所以这个是你从投入这一个行业以来从没见过的。再回来逻辑就是，它的收入跟储存空间成正比。我已经花这么多钱买 GPU 了，我要不要赚钱？要。我没有这个怎么办？我钱给你，你扩给我，你帮我做。好，那所以对于云端的业者来讲 ，AI 的这几个大的 player 竞争者来讲，或者这一些 CSP 来讲，其实他们的AI 建构成本是一直通膨拉高哦。是的。他们买 GPU 的时候也要接受台积电涨价，越买越贵。黄仁勋也要涨价，记忆体也要涨价，所以他们本来的计划，比如说我一个 data center， 假设我是1000亿美元，说不定等我真正可以盖好，已经变成1100亿美元、1200亿美元咯。是的。所以上游的这一端最后的财务能力跟财务实力就会决定整个这一个游戏的成败跟发展哦。那我就问一个问题嘛，AI 是不是刚需？好像是嘛所以美国有大型企业开始用了 AI，他只做一件事情，我要付这么多钱给云端公司，我就把薪资砍掉，对，所以造成裁员嘛，对，好，云端公司投1块钱，照历史报表来看，他要赚10块，赚20块嘛。那你又说他投入的是会通膨，对，现在摆明了是通膨羊毛出在谁身上？下游消费者嘛，消费者嘛。那你又需要用它，所以你会发现在未来你用云端，只要一上去之后，你这辈子呢这边所得要缴所得税，顺便缴云端税，好，你跑不掉了。所以我们才说这个会发生。那 AI 又是个刚需，所以地端更需要。地端什么概念？地端就是呢，我一次开销吃到饱。云端意思就是我去住饭店，每天付钱，饭店涨价，
我还是要付钱。一个是我自己买房子，我房子就一次付费，我可以住一辈子，吃到饱。所以地端必然的会因为这个费用一直高升，产生地端的需求。地端需求2个原因是：第一个，很多企业不愿意把资料丢给云端，你丢给他就变他的嘛。对。好，第二，费用。短期你觉得用云端没有多少钱，2年后你就发现了。那我们呢在鼓励地端是说，如果你有能力一些的这个支出，建制自己的硬体设备，开发自己软体应用，在地端满足自己需求，可能前置会多一点钱，可是长期只有电力费用。好，对，就你不要依赖CSP 业者，然后等于是你内建。对。好，那但是内建的过程当中，又是另外一个新的需求嘛？是我们讲的存储还没有发生在地端，因为地端还没发生。可是它最终一样要存储啊。所以，就比如说，假设以我为例，假设我就是一个小的地端好了，我让这个年代向前看的节目好了。假设我就是要储存我整个节目制作所有的相关的这一个资料，然后要建构属于我的 AI 的 model 的话。那我的储存无论如何，它需要空间跟记忆体。那我们来问一个问题嘛，云端公司手指头数一数嘛，它很有钱，它很大，地端有多少？更多。每个人一点点就好。那个又是另外一个故事了。哎呀，所以我们说 Flash 在未来10年真的是很紧张，因为你需要，我需要。我曾经呢在美国也是在讲，因为说你讲10年是说我在 Super Cycle， 说我在吹牛。我就说我把故事讲一遍，你告诉我瑕疵在哪边。好，没有瑕疵啊。为什么？他说：“那我用云端公司把资料砍掉，我不用存啊。”我说逻辑不对。您用 Facebook，你有付他钱吗？没有。资料在不在？在。一辈子。那我都付钱了，你怎么砍掉？所以就是刚需嘛。所以云已经造成现在都乱掉了。明年开始地慢慢开始上来，也会乱，怎么办？好，那我现在理解你的意思。所以它真正某种程度，这通通都回到基础建设，云端也需要这样的基础建设，地端也需要基础建设。所以我们把它想象成，在台湾可能很多观众朋友熟悉土地开发。对。当 AI 在大量做基础建设的时候，它可能是大量的在盖住宅或商场。对。当然不是每一个房子最后都会回收在台湾也是会有人盖了商场之后，然后生意不好无法回收，变成烂尾楼嘛。好，或者因为财务不佳，搞不好商场要转手嘛。是。那住宅也有类似的状况。可是当大家都要盖房子，都要基础建设的时候，这一些重要的关键零组件，它就是基础建设的一环。就如同你要盖房子，无论如何你跑不开，你要钢筋水泥。对，你也许盖的房子可以说我节省一点点钢筋好了，我节省一点水泥好了，但是你还是需要钢筋水泥。没错的。所以讲 AI 泡沫我觉得整个环节看NVIDIA 这块会很久，台积电会很久，CSP 太赚钱了，他们有能力把你的消费变成是他的这个获利，反而是呢泡沫放在什么地方？新创。好，对。新创靠股东的资金，股东相信2年后做不到，股东资金一撤，那个就变成泡沫了。就是它的财务跟现金压力比较差的，就跟土地开发一样。对。土地开发每一次修正的时候，财务状况比较差的，它可能就玩不下去，走不下去。没错，中小型的一打房就受不了了嘛。大型的反正撑着还是过去了。对。大型的反而是军备竞赛啊。是啊，所以他们根本不怕。那 Amazon 可以发1000亿的债券，美金。会不会有人买？抢着买，对，所以根本那个泡沫不会发生在那一个区块了。而且我的观察是，另外一个是主权 AI， 它也是变相的军备竞赛，它等于是有钱的国家我陪你玩，有钱的国家这几天我们看到谁在玩？比如说中东，比如说南韩都想要玩，那大家都知道，地球上的国家有分有钱跟没钱的，没钱的也要玩，没钱的比较不容易拿那么多钱出来玩。我们先反问个问题好不好？全世界的民主选举里面有没有被某些地方影响到？有。全世界有能力去建制云的 AI 的国家只有2个，美国跟中国大陆，这个同意吗？同意。但有人说欧洲很多，
太小型，那个太小了，小型到没办法影响到全球。那你想想，你是非洲国家的领袖，你是中东领袖、东南亚领袖，你会愿意你国民所有资讯的服务来自于一的中国大陆或美国吗？你不会，为什么？对，因为你要知道意识形态，会影响政治，影响长期政治，会被洗脑，而且影响政权，会被洗脑。曾经在很多地方，因为选举呢，Twitter 就要被禁掉，Facebook 要关掉，你知道为什么？我知道，这是很严重的事情。所以，任何一个国家领袖都想要走自己的主权，但是你的财务资源，所以弊端的慢慢就在某些地方就会发酵了。好，所以这真的是一个人类的超级大革命。是的，是的。好，那从这一个产业的角度来讲哦，你刚刚讲哦 ，PC 尽管走了20-30年，它还是刚需，手机也是刚需。对，我的感觉是，比如说像我们现在讲电动车或者汽车，它无论如何是刚需。是，它只是将来也许形式不一样，也许服务的 model 不一样。是，可是反正你不是依赖你的脚，你就是依赖你的车子。是的，是的。然后刚刚讲到说 AI 云端的这种需求是刚需，然后地端也是刚需。好，那这一次的刚需特别大，特别长，然后再来 player 特别复杂。就是没有啦，一个新 PC 开始也是很复杂，很多上来很多倒掉嘛。手机台湾曾经也很好啊，所以还好啦，我觉得复杂性还好啦。谁有本事走到最后了？好，谁有本事走到最后？所以从你的角度，你才会说这是记忆体的超级的 super cycle。然后以 Flash 来讲，它就6个玩家，6个大玩家。那 Flash 将来就算要扩产，最容易，然后最直接、最有效率化的，也可能是这6个玩家当中的扩产，是不会有新人的。新进 newcomer 是不用想，不可能的。对，就是这个跟逻辑晶片也一样，逻辑晶片的玩家可能还比 Flash 多，只是简单多一些。只是先进制程的晶片的超级玩家是台积电。对，全球能够就这6家，那有人说会消失，maybe 变5家 ，maybe。但是这个大缺货大概赚的钱就不会少，就还是维持6家了。好，而且赚的钱它很容易增加它的资本支出嘛。是的。好，可是这资本支出在于设备供应商，就是那2-3家。对。所以要排队了。对。所以整个产出会很有限，成长有限，需求无限。好。应该说供给的快速膨胀很有限。对。好，那因为历经过。我是说，你历经过这20-30年科技业的变化，那以台湾来讲，台湾这一次由于台积电，所以非常幸运的跟上 AI 第一波，就是 GPU 这一波就台积电嘛，然后台湾的业者，我的观察是这2年，也跟上伺服器组装啊这一些机柜，所以我们出口到美国的那个贸易的顺差的金额是一直拉高的。对。然后这一次再来的这一个大的需求变化是零组件或记忆体。那只是说零组件、记忆体，南韩的2大咖远比台湾相对技术领先，那他们的规模基本上没有了，落后很多了。落后很多，对。你怎么看这样的差异？记忆体我觉得就大概定案了啦，就是韩国、日本、美国、中国大陆就在这样子，那台湾就是 legacy 嘛。就他们不想做的、不要做的，台湾捡过来嘛，也不错。可是要追上去，那个时间过了，不是很难，是不可能的。不可能，那个整个时间的消失，你要再补起来是做不到的。OK， 那台湾呢，在这块如果没有的话呢，台湾扮演什么角色？所以我 Flash DRAM 我不好评论，因为跟我没有关。Flash Memory 呢，储存很重要。全世界有能力发展储存技术的，美国、日本、韩国。中国大陆 ，OK， 台湾群联电子就是唯一代表吗？应该也是，就是我们可以从 Flash 上面是比较多的应用跟没有100%自主，100%自己开发，不用仰赖第三方，所以能够独立在这个地方把无到有做起来，来满足产业需求。好，全世界就这5个地方，会不会第6个？很难。因为这个专业的门槛很高，然后设备啊，然后技术 know how 人才都是门槛，这个进入门槛事实上是很高的。那潘董，我请教你你刚刚提及了中国，我这几天阅读到一些相关的资讯，有些人担心，比如说 DRAM，比如说 Flash，中国大举的扩充产能，
其实我们在逻辑晶片的成熟制成的晶片当中看到这样的故事。我们过去在零组件当中，比如说面板也看到这样的故事 ，LED 看到这样的故事，然后呢，电动车看到这样的故事。那请问一下，在记忆体，中国有可能复制这样大举扩产，然后最后影响全球价格的故事吗？DDR4 现在很缺嘛，哈，DDR5贵嘛，为什么？为什么？因为去年合肥长兴产能开出来，价格杀到烂掉了，杀到说韩国人、美国人说不做了。好，一不做，发现市场需求太大，就开始涨起来嘛。确实是因为这样造成，但是因为 AI 产生记忆体需求很大，大到说他们加倍扩产都不一定可以满足。好，可能过了10年之后、5年、10年之后会满足，无限度的扩产可能会造成这个问题，价格的崩坏。对，但是很长1年到5年内，我觉得机会不高了。哦，我懂你意思，对，就是说中国很有可能 for long term 更长的时间也会大量扩产，对，但是1-2年内扩产，而且要把产能让出来，对，你认为？我打个比方嘛，哈，面板最典型嘛，中国大陆是什么都没有，把韩国也打趴了，对，可是面板为什么打趴呢？因为电视我们讲家徒四壁，一个房子4面墙壁放4台电视，你不会放8台啦，对，手机1年就这么多。那面板需求就没有了，所以就造成崩下来。电动车全球会开车这么多，产能一起来，它可能价格就要下来。对。可是 AI 对于记忆体需求跟储存，目前暂时还是个无底洞，暂时。好，要一段很长时间才会产生效应。好，那中国在DRAM 跟 Flash 目前的技术跟产量，你怎么看待呢？DRAM 因为我才不好评论啊，但是他们也跑得很快。Flash Memory 呢就有点有趣。武汉长江存储2016年开始出来，是技术在后面。你可知道今天他们是走在很前面？我甚至可以说，在那个堆叠的那个 HBM 不是那个我们叫3D NAND 啊，3D 堆叠的这个层数，堆叠的这一个层数，它是第1名。哦，真的哦。它是第1名，好，它的产能每年成长50%。哦 ，OK， 因为他们的政策就是一直扩产。可是其他另外5家，因为这5年没赚钱嘛，其实长存也没赚钱啊。对。但是政策就是扩产，有国家的支持嘛，那其他是民营企业就开始会谈 Capex，所以如果态势不变，如他们所说每年成长50%，2030年后，他们可能就是第1名。哦，就产量最大，第1名，产量最大。可是相对的，我觉得这里头就有很多复杂的变数。比如说，中国某一些科技的产品，现在如果要开始拉大产量跟市场占有率的时候，美国也可能有所围堵，这是一个。然后第二个是，价格跟供需，有些时候，比如说中国供应出来，如果在其他的业者拿不到 Flash 的货的人，他可能寻找中国的供应的支持，所以这里头有很多很难估算的变数。举例来讲，没有，其实要谈变数哈，先谈设备。好，美国进设备就算了哈。对啊 ，HBM 就是这样的故事啊。可是武汉长江存储号称100%国产设备。好，那我就要请教，它的100%国产设备做出来的产品，跟比如说海力士、三星的设备做出来的 HBM 相当吗？哦，真的、哦。是的。哦，好，那所以中国是一个很大的变数啊。它没有变数啊，它已经有自己的国产设备啦，它只要扩产它就有啦。那你说它卖不掉，市场缺货，缺货就会容易卖了，买嘛。所以，但是又好在于有 AI 的需求嘛，所以我必须要在很长的几年内呢，这个大概不会造成很大的一个威胁啦。但是如果呢，他们快速的在拉升产能，而且有国家的设备的技术，各种支持，那其他的业者就要好好想一想嘛。哦，好，所以从短期你的角度来看，就可能1-2年内，中国的产能不至于大量的扩充，因为它产出还是不够用。对，所以这个变数可能1-2年内不会影响，但是如果拉长超过5年就很难讲。但5年后，如果因为 AI 的云啊、地啊到处都要，
那产出还是来不及，那需求又不一样，对，那个再说了吧。好，是，其实我们现在真的很难预测5年后跟10年后是怎样，其实连明年是怎样都很难预测。同意。其实我们来问一个问题哈，如果武汉可以用国产的设备，那国产设备可不可以卖出来？我不知道，当然可以，便宜就好啦。哦，好。那所以慢慢的也会把原来的设备上的价格压下来嘛。对。哦，那如果便宜的，他们另外韩国、日本、美国，因为扩产的动机更大，所以很快就可以把产能再拉上来了。哦，好。对，所以很多那个变化的因子太多了哈，所以无法的去评论。但是至少在未来很长时间里面呢，供给还是远不如需求了。好，那群联因为是最早的投入 Flash 的台湾的业者，那也见证了 Flash 这些年来的应用跟变化。那作为群联的经营者，你怎么观察？一方面 AI 带来了 Flash 的变化，另外一方面呢，个别的公司在 AI 的各式各样全方位的变数跟竞争当中，它也要寻找对自己最有利的出路。你是怎么看待这样的变化的？先定义群联电子是什么样的公司。有人说我们叫 IC 设计，你就被笑；有人说我们是模组公司，也不对。我最近呢跟很多分析师分析，问他们说 ，NVIDIA 是什么公司 ？NVIDIA 是 IC 设计公司吗？还是系统公司？现在像系统啦，现在它都系统卖，它是系统公司，用自家的 IC。对，跟台湾的系统公司是买来组嘛，不一样。好，所以它是系统为业绩，然后技术为自己的 IC。群联电子业绩来自于系统65%，IC 30%，那系统是我自己的 IC， 所以我们是走一样的这种套路。因为呢，在未来 IC 设计里面的成本越来越高，费用越来越高，靠卖 IC 是不可能活的。苹果曾经是最大的 IC 设计公司，它不卖 IC， 它卖手机。NVIDIA 现在 GPU 根本就不卖，它卖模组。所以未来不管说什么 Meta 啦，那个什么 XAI 都是往系统的概念走。群联就在做这个事。不然的话，你的投入没办法回收，没办法回收，你就不可能支撑你的研发支出。所以群联是一个很特殊的，25年前就是走这个路线。因为我们相信呢，如果只做 IC 公司会没有前途。那我讲很多年，终于证明了。那群联也是台湾呢，必须说是唯一可以整条产业链从概念到系统产品自己完成的。所以我们其实对整个台湾呢这方面其实是有贡献的。那群联在整个产业链呢，也被很多系统商需要。我们也被原厂需要，我们也跟很多 GPU 公司在谈很多的合作。我曾跟我的同事说，如果我们还是定位我们在 Flash 的应用，这公司就是景气嘛哈。但是运气好，我们找到 Flash 进入 AI 系统，就是我们推的这个地端的这个如果进去之后呢，对群联电子可以稳定未来的这个生意、营收跟获利，然后可以创造出一个更大价值出来。就好比说 NVIDIA 以前做显示卡、做游戏，然后做矿机、做 AI， 我们也在找我们自己的长出多几只脚，让公司可以更稳定。好，那 NVIDIA 现在是这个地表上最强的 AI 公司 ，market value 最高。那过去它有不同的竞争者，那在 AI 的领域，现在各界观察的是，比如说 AMD。或者像Google 这2天说他自己除了推出它的这个 AI 模型，它事实上也可能发展自己的这一个TPU。你怎么观察这几个业者的变化 ？Intel 曾经是 CPU 最大的龙头。对，在 Intel 任内呢，有很多 startup 说有想法有这个那个挑战的，好像都没有成功。是 Intel 的失败不是被挑战，是他自己搞砸了。是 NVIDIA 是黄仁勋先生，是创业者，是他任内你放心，好得很。好不好？那以后会不会有挑战的？我觉得很难讲，也是10年以后的事情了啦。至少 Intel CPU 30几年独霸，直到他自己搞砸了嘛。对。那你说谁去挑战 NVIDIA 今天？没有。好，也不可能发生。好，那潘董，我问你一个，你个人，因为你个人的事业跟事业的人生，事实上是跟群联绑在一起。那
今天正在看电视的观众朋友，可能对于潘董讲中文的口音哦，会有一点点的觉得跟我们比如说像我是个台妹，台湾的口音事实上是有一点点差异。我跟观众朋友介绍，潘董事实上是马来西亚的侨生，是的。然后你因为念了交大，是那当然在台湾其实清大、交大很容易投入科技产业嘛，所以你也是念了交大，然后因缘际会的投入了科技的产业。是的。而且是非常辛苦的白手起家创立了群联的这个故事了，所以你的人生哦，事实上等于是见证了整个台湾科技产业哦，从一个很小咖啊，然后现在走到这样哦，事实上是一个非常庞大的群聚跟产业的这一个发展，而且整个台湾的经济现在很大的核心都依赖科技产业了。就如同你也一样，就是从一个马来西亚的侨生变成一个很大的科技的这一个业者，那你怎么观察，怎么看待这几十年的变化？第一个，我觉得我运气好哦。当初离开马来西亚到念书的时候呢，考虑了几个地方，后来到了台湾，那运气更好，进了交通大学。那在学校里面呢，这个学习老师的指导，因为很多阴差阳错就创业嘛，哈。那群联电子创业呢，从3000万台币起家。我必须要说，前面4年连我自己都不认为公司能活着，所以曾经我把公司要并给人家，我找董事长，但是后来很辛苦的一步一步的还是走过来，25年，从消费类被人家唾弃，卖 USB 被人家笑，但是我想都是过去嘛。但是至少群联电子呢，在2010年转型之后，我们在研发的投入越投越多。那我们也认为Flash Memory 绝对是一个趋势。AI 发生了，我们逮到机会，我们就一直往里面在投资，把这个呢，希望成果可以扩大。到今天，群联电子至少可以代表台湾，告诉全世界，台湾有存储的100%自己可以控制的技术，这很重要哦。因为储存东西放进去有没有后门，你不知道，很难讲，你不知道。但是至少我们在这地方做的，我们可以保证，它干净。好，就是你卖随身碟的时候，你也没有想到将来有一个东西叫 AI。当初只想活着，只想活着。只想活着。我懂，就是你 build up 一个公司，光是要营运要赚钱只想生存下来。是的。好，那当然现在看到有 AI， 当然是不同的光景。好，那我再请教你我刚好前一阵子也阅读到一篇韩国的报道，韩国的这个 HBM 之父，他说呢，因为我不是技术的专业，所以我请教你。他说呢，现在 AI 用的是 HBM 啊，他说可能 maybe 未来2年就会走到 HBF，F 就 Flash， 那 Flash 你刚刚讲地球上现在就只有6个玩家，对，好，那他说走到 HBF 的话，可能是另外一个状态跟另外一个技术的供需，那最后他的 comment 是说，所以他认为黄仁勋可能 maybe 在某个时间点会并购一个公司。那如果给黄仁勋挑的话 ，SanDisk 或者美光，因为是在美国就有厂 ，maybe 是一个战略上的选择。那你怎么观察这样的意见，以及你怎么观察 Flash 将来会变成主流，会走到 HBF 吗？好，我来简单分析AI。在运算过程当中需要大量的记忆体，所以用 DRAM。DRAM 的2个问题，太贵，跟容量太小。因为容量太小，你就要很多 GPU 卡，经过快速的网络串联来做运算，所以又耗电。那我们的发明，我们找到方法是，因为 DRAM 很小，空间 Flash 空间无限大，我们就把 Flash 放进这个系统。所以我们就验证了这个是有用的，未来绝对 Flash 进 AI 系统一定会发生。Flash 不竟然只是储存，Flash 会进到运算系统，所以才丢出 HBF 这个课题嘛。是，可是 HBF 的定义有一个很大的模糊盲点。Flash 是有寿命的，DRAM 是相对比较没有寿命的issue。你把 Flash 跟 GPU 封在一起，Flash 已经夭折了，就丢掉了。好几万美金，好几十万美金东西哦，这会影响到 GPU 的寿命。对呀，我记得买一个20万美金的 GPU， 2年后这个就夭折了，那怎么办？所以一说这个机会就不太高。第二 ，DRAM 的运作的温度是120到125度，Flash 只有80到85度。那我如果 DRAM 跟 Flash 摆在一起，GPU 跑125度，Flash 只能跑80度，
我只是通通降80度，速度变慢了。所以是 Flash， 我要强调 ，Flash 进 AI 算力系统一定会发生，但是一定不会是包在一起。好，我懂，一定是x84。好，或者你中间还有一些一定。中间发生的过程当中，可能有技术的革命，或者技术效能，包含刚刚讲的温度的这一个影响的调整。因为这是物理，这个是物理。物理这个要去突破，要么就材料嘛哈，材料突破你再等个5年10年吧。所以呢 ，Flash 竟然会进去来降低对 DRAM 的依赖，降低成本，增加空间，一定是x84。夭折掉了，换一片新的。至少不影响到主体，主体太贵了。对，所以我们推出来走 PCIe Gen 5、Gen 6、Gen 7这种东西，其实是最合适的。甚至我可以说 ，Flash 进 AI 系统走 PCIe 高速传输，很可能是唯一途径。所以华为不是推出个 AI SSD 吗？对，其实那个就是我们2年半提出来的概念了。好，对但是华为它有中国的市场，让它去踹这个。华为什么都有。对，它自主什么都有，所以它是一个大怪兽。所以黄仁勋说华为是他可敬跟可怕的对手嘛。这个我们对他，我们是个小蚂蚁啦，所以他可以用我们的想法，其实我们已有荣焉。OK， 好，那你怎么看华为呢？很厉害啊！你说华为被禁了，我回马来西亚，马来西亚政府个个都是华为的客户啊。他太厉害了。这个我觉得很难啊，要禁他真的很难。好。可是禁了它之后，仍然影响了它的发展，让它跑得没那么快。是。可是如果你迫使它自力更生，就像美国禁了长江存储的设备，他用2年半3年培养出自己的国产的设备，那你怎么办？好，那中国的设备，就你的角度来讲，以存储来讲，它事实上跟非中国的设备是接近的。没，这因为我不是工厂，我只是从媒体知道有这个事，从发表知道这个事。当然，我们必须要说，设备刚出来到纯熟度到良率，毕竟还有差距嘛。是。那你说买美国设备良率可以做到85%，中国设备75%，我就买不到啦，75%，勉强接受吧。那75%会不会变85%？很难讲。没有时间啊，时间，你给他3年5年，他是什么都没有了。我能够有。慢慢进步，等到它进步起来之后，你就不能奈何它怎么样了。好，那从你的角度来讲，所以你怎么看美中之间的科技战？因为刚刚讲，比如说设备是一个环节，美国最早在封杀中国的半导体的时候，也是从设备下手。那当然，现在除了设备之外，它还会有别的领域，包含了前阵子连 EDA、连软体、连材料，可能都是其中一个考量。那你怎么观察这2个大的这一个科技大战？我不晓得这个评论客观评论，我怕会被骂。不谈政治，不谈体系，我们只谈说中国大陆有每年这么多毕业生，它有市场，它有政策，它有这个迫切的需求。东西刚出来不能用，给它时间慢慢可以用，到慢慢的进步，已经太多证明了嘛，面板啦、电动车啦，连 EDA 都开始有出来了哈，所以在未来时间里面呢，整个体系会分成2个体系啦，既竞争又必须要妥协要合作，那其实我才不管他们怎么样，我只管我们怎么样，我们在这个2个大项里面怎么活下来啦。好，我可以理解，或者就是说，美国的封杀可能影响了时间。比如说，刚刚讲华为跑得慢一点，可是跑得慢一点，其实它还能跑，还能动。等它突破后，如果它有能力突破后，不依赖你的时候，那个又是一个故事了。好，所以这如同 AI 一样，我们真的很难预估没办法，3年5年，但是可预见的未来，你认为到2026到2027，Flash 的荣景还是非常好，记忆体的荣景还是非常好，很头痛。好HBM 也不够用啊 ，HBM 也不够用，DRAM 不够用啊，DRAM 也不够用，Flash 也不够用。现在说电容可能也不够用啊，有可能。对啊，电容不够用 ，PCB 那个也在缺货啊，材料在缺货啊，对啊，所以整个世界变化，但是换一个层面，跟 AI 扯不上的，很辛苦呀，产业2极化，跟 AI 扯不上真的很辛苦。对，所以
大家只能靠自己智慧去解决问题了。好，今天非常谢谢这个潘董事长接受专访，也谢谢各位观众朋友的收看。那年代向前看，我们下次同一时间准时再见。谢谢潘董，谢谢你关，谢谢。对啊，那 Flash 因为 player 更少，所以它更相对单纯。有人说 Flash。